香。江湖，我都不知道江湖是什么。天下风云出我辈，一入江湖岁月催。黄土霸业谈笑中，不胜人生一场醉。大河向东流啊，天上的星星参北斗啊，参北斗，三岁天下一碗酒啊，说走咱就走啊，你有我有全都有啊，收拾就出手啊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，该出手时就出手啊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，哎呀一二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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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路见不平一声吼啊，梁山五虎将何在？大刀关胜在，豹子头林冲在，双鞭胡延灼在，敌人我秦明在，会见张青云。众家兄弟，朝廷遣奸臣童贯统数十员大将，亲领十万大军来征讨我梁山泊，我要做好汉先自强，只有打败尔等，我等说话人家才能听。同心协力大败叛乱，同心协力李将军在，你第一支人马前去迎敌，我督大军人马随后便到，应先小胜这战，让我们一鼓作气踏平梁山。遵令。大院长，向各寨头领发号施令。是。令启动。哥哥，我们走。收拾就出手啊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，该出手时就出手啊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，哎呀一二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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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路见不平一声吼啊，该出手时就出手啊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，收拾就出手啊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，该出手时就出手。
那蒋门神有几颗头几条胳膊？一颗脑袋两条胳膊。哼，这便罢了，一路跟着我走，但遇一个酒店，便请我吃三碗酒，这叫做无三无过旺。沿路到快活林的酒店足有13-14家，都头每店都吃三碗，到了那里恐怕都头已经醉了。这酒醉一分便有一分的本事，酒醉五分则长五分力气，喝得烂醉了才好下手。都头好酒量啊，不是怕我酒醉了没本事吧？这碗手心店家休要哄我，换大碗来。就出手啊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，该出手时